大家好，我是柏林，这一首哆啦 A 梦送给你们啊。哆啦 A 梦陪了大雄80年，在大雄临死前，他对哆啦 A 梦说，我走了，你就回到属于你的地方吧。哆啦 A 梦同意了。大雄死后，哆啦 A 梦用时光机回到了80年前，对小时候的大雄说，大雄你好，我叫哆啦 A 梦。时光洪流如浪涛，我岁月匆匆剪如刀，走过人生这一遭，那是否记得机器猫。时间一晃80年，回想曾经4米田，内心记忆在蔓延，那放不掉的那从前。年幼时我很懦弱，有你陪伴我走过，包容我所犯的错，那经常陪我去闯祸，教我人生有勇气，不要总是在哭泣，这个人生的真谛，那创造许多的奇迹。看着那日出晴晴，见证我们的友情，这一路你伴我行，那教我爱拼才会赢。被人欺负我总哭，被人嘲笑傻乎乎，让人讨厌的小夫，那时只知道认输。看着强壮的胖虎，他们总将我欺辱，放学总是将我堵，那只能找你去诉苦。你那万能的口袋让我对你很依赖，是我傻得很可爱，那有时也会有点坏。感谢童年里有你陪伴我一起风雨，友情也就从这起，那不会再是我自己。有时会对你发火，这份感情我难割舍，每次争吵的结果，那都是你在包容我。看我躺在了病床，眼中泪眼茫茫，在我窗前慢慢徘徊，再也没有了光芒。回到属于你的地方，愿你不会受伤，你永远是我心伤散发友谊的光。人生若主如初见，友情也是一面线，离学时有多么眷恋，好想再见你一面。打开那扇世纪门，见证曾经的温存，此刻内心会深沉，那此刻内心会深沉。也许此刻会心痛，后人会把你歌颂，我在你心千斤重。大雄你好，我是哆啦 A 梦。